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西瓜泡泡糖，葡萄包浆软糖，汉堡糖，跳跳糖，骰子糖，麦克风糖果，还可以亮灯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蓝色，里边是一个小果冻，小鳄鱼糖果，小蛋仔棒棒糖，你们看金色像什么？公主棒棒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蓝色，是一个眼珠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毛毛虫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
是一个双色奶酪棒。